就餐具就你自己做好啊，怎么了吗？服务还用说吗？就一个餐给你，就真的就不要来吵我了。聊天室，不要闹，好棒。现在在影片开始前呢，大家请记得帮我按赞、订阅、打开小铃铛哦。Hello， 大家好，我们是酱菜姐妹，耶，酱回来了，耶、yeah! ！一回来台湾，马上先跟姐姐请安，平身平身，坐好。那今天呢？其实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一直都没有聊过这个话题。大家应该很想知道，空服员的一天，就是从不要电话，然后你去个公司，到你上飞机到下飞机，你都在做什么？就是我们一天的 vlog 那种感觉。对，所以呢，就邀请他来讲一下美国空服到底一天都在做什么。虽然我觉得他们应该也没什么东西可以做，怎么很 detail？ 从你在家起来准备的时候，好，就是你接到班之后呢，今天先打包好行李。大部分的人都会穿着制服，然后直接去机场上班的。这个好像在台湾是不行的，对，香港可以吗？可以。OK， 因为我知道台湾好像都要先到公司再换。哎，我跟你讲，你这穿制服啊，搭地铁或机场快线啊，很多人都会看你。我知道有一些同事他们就会非常的骄傲，但是我本身就比较低调一点，所以我都外面在披一个我自己的外套。但是你知道冬天的时候不是会有那种大衣、哦、那些女生就是调到不行，她们就大衣，然后里面就是短裙。明明下雪哦。有一次啊，我就是在要坐机场快线去机场的时候，然后就拉着我的行李箱，就一个妹妹过来戳我屁股，我就问她说怎么了，她就用英文跟我说，我长大我也要跟你一样当空服员。很骄傲哎。那对，而且你穿制服会上身吗？没有哎，我就还是一样。那你会变怎样？我就会马上给她一个就是灿烂的微笑。那你要加油哦。对，我没有离题了啦，快点啦。然后就是穿着漂亮的制服，然后就搭各种交通工具。你说搭很多交通工具，有一次我们一个空姐，她是搭劳斯莱斯还有司机来上班。天，她根本不缺钱呢、啊。但是她就是想要远离老公跟小孩。哦哟，我跟你讲，我有碰过我同事是一个空妈，她大概60几岁，然后就跟我讲说啊。他说我要照顾我妈妈，我还有两个小孩，然后还有我老公。他说你知道吗？上班是我最快乐的时光，我可以远离这些家人。真的很多人这样说。真的，所以为什么他们都不愿意退休？就是因为他们就有我自己独处的时间。没错，到外站。好，然后我们到了机场之后，亚洲的公司是不是要先去一个地方集合？开会。我们不用哦，我们要先过 security。自己一个人吗？对，自己一个人啊。因为我们都是全组员一起行动。没有啊，我们好随便哦。我们的安检是在外面，但是我们有一个专门组员专用的一个安检道，然后你就是直接走到那个飞机上吗？对啊。我们手机上面有一个 app， 是你可以 check in。然后，但这个手机它很厉害的是，它会抓你的距离，它会定位，所以你的距离如果是离机场对很远，你就没办法 check in， 你一定要在机场里面你才可以 check in。但是很棒一点就是说，你不用到公司的办公室去 check in。你们好新潮哦！我们很 fashion 啊 ！check in 完之后，你就是走到你的机舱，然后跟柜台递你的卡，就是完成报到手续。上飞机之后，就是大家会先放好你的行李箱，因为我们的飞机行李是不 check in 的，我们的行李都是直接带上飞机。对，除非带大的嘛。我们不管呢，我们全部都带上飞机耶。你们好任性哦。对啊，我们就是一到目的地就是拿着自己的行李，然后就直接走了。放完自己的行李之后呢，然后大家就会先去检查你的工作范围的那些 emergency equipment， 就是每个逃生用品或是紧急医疗的用品，他们都有一些有效期限，所以我们上面会用不同的标签检查它那些标签的颜色是不是对的，或是不是有被损坏过。对，怎么在那边跟大家讲一下为什么要去 check 那个 seal 有没有被 break， 因为它有可能是上一班机被用过了，而你没有更换的话，你下一班机就是会没有这个东西。对，然后全部的人都被广播到商务舱集合，然后跟机长开会。你们还有机长？有啊，我们有。你们没有吗？我没有啊。机长是什么时候工作？是在巴士上。我们要从国泰城。什么是国泰城、啊、？We have a city like a Cathay City。就你们自己公司的吗？我们公司的一个 city。那你是里长是不是？反正我们去机场都是由公司的巴士出发。会带我们到飞机的停机坪下面这样子、就是、好，你教你们开会，然后机长就可以跟你讲说待会的天气怎么样啊，然后到中国要不要去吃什么啊。开玩笑开玩笑，说你没有开玩笑。真的是要看机长啦，有的机长就是会非常的按照 by book 天气，然后等一下会不会碰到什么乱流，有碰到不乖的乘客跟我讲，然后还有 security procedure 他都会讲。那如果可爱或比较跳痛的机长就是说、欸、那等一下要不要出去 happy hour。 好，然后就 briefing 完之后，然后就开始登机。机完、啊、你们都不用做 flight preparation 吗？就譬如说请问你们的糖跟奶精那些都不用准备吗？那个就是只有厨房的人才要用吗？那你们全部都要用吗？就是你们自己做啊？每个人吗？对啊。
常飞你飞商务舱的厨房跟经济舱的厨房，他的钱也会比一般的人多，原因就是因为你要做比较多的事情。然后这时候其他人干嘛？像在旁边补妆啊，然后就是聊天啊。人好一点的话会去帮忙厨房。那厕所的那些 toiletry 不是你们要放的吗？不用啊，上飞机的时候都已经放好了、啊、我们是公主哎、欸，我们就是以安全为第一的，所以谁不是以安全为第一啊？我们也是以安全为第一啊。然后就到了外站之后就没人管你，还没到外站啊、哦、我还用说吗？就一个餐给你，就真的不要来吵我啦、啊、要上飞机，客人要登机了，就登机就你自己做好啊，怎么了吗？你们没有什么哈拉谬啊？什么是哈拉谬？哈拉猛男哦、喔！而且我跟你讲，我们你不是搭777或787，它不是有四个门吗？通常你在第三个门，不是那边也要站人吗？嗯，引导座位。对对对，我们那边都没有站人，全部都在厨房聊天。你们里面姐姐不会暴怒吗？就是我们没有姐姐啊，我们就是大家都一致同仁。而且有时候我看到有人在那边，我说你干嘛站在那边？我们有一个那个员工手册，照道理来讲那边是要有站人的，但是我们就是没有评分的这种，所以大家就是要站不站的。那现在大家都已经做好了，我会看情况，如果客人今天行李柜满了，我就会出去帮他们。好，我现在帮你加快，就是现在都关好了，现在要 safety video 出来了，你总是要到路上指，就是没有，我们不用啊，你不用不用不用。那你们总是要 check 他们的 PTV 是正确的吧？你就站在后面就可以看啊。这个其实是我们在上飞机之前的时候就会 safety video 的 check。嗯，对对对。所以这个是客人搭飞机之前我们就会知道了。嗯，对。然后今天安全影片都播完之后，就起飞喽，然后就开始送餐喽。你们有 car top 这个东西吗？什么是 car？ 就你的 car 上面会有杯子啊、饮料什么的。哦 ，OK OK。厨房会放好啊？厨房会放好。在厨房做很多事情哎。厨房是阿姐吗？还是都是轮替的？轮替的啊。但很多人像我就很喜欢厨房，因为我不喜欢面对客人，我觉得尽量变厨房的位置。那你们是用自己标的吗？对啊，一样。如果今天你是学姐，我是学妹，你想要厨房你会先拿到。你也可以今天不喜欢厨房，但是我也不喜欢厨房，但是一定要人做厨房，然后就是我做。而且重点是啊，厨房这个位置它只是帮忙 heat 餐，然后帮你送餐， car top 所有东西都是要你做好吗、嗯、而且重点是我们还有排法。没有，都是大家按照自己的，你说自己喜欢放什么立可白啊，就厨房会帮你弄，但是大部分的时候厨房的人都是说看你自己习惯怎么排，因为送饮料的是你们送，所以你当然是要以你自己习惯的那个，所以厨房就说你就自己动没关系。而且重点是你飞不同的地方、嗯、他们的喜好是不同的。对，就譬如说你飞美国班星，你的 Coca-Cola 一定要够，啤酒也要多，就可能我红酒不需要拿那么多出来。对对对，每个地方的喝的饮料都不一样。起飞之后呢，然后我们会先做一个，就是我们是 pretzel 跟 cookie。 嗯，我们是 peanuts。 所以你们是一个 car 出去再回来再一个 food car 吗？就是先 snack 完之后呢就是餐了，然后收回来然后再一个饮料。你们是 two man car 还是 one man car？ two。 在这边教大家 two man car 就是有一台车，两个人一起这样出去。 one man car 就是一个人推一台车，然后前面会一个人推一台车，他们会一起上下这样子一直到他们碰面为止，就做人与人的连接。没错、啊、我们其实很奇怪，我们是两台车但是三个人，中间那个人两边都要顾。我们就劳工啊，我们一定是 one man car、啊、我真的没办法回来亚洲，好累哦。餐都收完之后会再一次饮料的车，就我们送很多饮料。你们终于有点 service 了。对，其实我觉得我们公司在饮料方面就是很怕客人渴。一开始会送 snack 跟饮料，然后再来是餐跟饮料，最后一次又一次饮料，所以三次饮料。哎，是说我们都是推那个饮料车，我们不是只有拿托盘而已。那我要喝 coffee 呢？哦，上面都有啊，什么都有。哦，上面都有。哦，因为跟我们出餐不一样啊，我们是吃完之后呢，准备要去收的时候，我们 car top 就整个变换。哦。所以我们一边收边收边送饮料，而且我们有 tray， 你们有 tray 吗？没有。你说送饮料给客人吗？啊、哦，对啊。你们用手送饮料给客人？当然了，不然用嘴巴哦。那我问你，你如果给他，然后打洒了，谁的责任？他的责任啊。我们当然是客人的责任啊。对，而且打翻就打翻了、啊，就算是我的责任 ，so what？ 可是如果今天是红酒嘞，谁都不想要这样子啊，要去发声啊，因为我们有一个 apply coupon 吗？对啊，是我们也有 coupon， 但不代表客人不会生气好吗 ？This is what I can do. I'm sorry. 我有发生过，我在给客人饮料的时候就倒了，啊、他就很生气哦，我就说哦，我就真的很 sorry 啊，因为他们知道他们一闹，我们就会危机账，不要打给机账了。好，那接下来。嗯，接下来就是睡觉咯。但是我们有一点是我们在中间的时候有一个 mid snack， 你们有吗？我们有泡面耶、欸、我们是所有人都会给的、欸、睡觉大概起飞后六个小时的时候会再推一次餐车跟饮料车、哎、他那个 snack 也不就是一个 b
box 吗？对啊，就丢给你而已啊。没有，我们还有饮料车。你们好吵人哦。对，有时候我觉得好像有点太多了，因为有一次客人在睡觉的时候，我就推那个饮料车啊，压到他的脚。对，所以我觉得这个 surface 有点 too much。对，因为毕竟就是我们半夜的话，就是大家自发性的。如果你饿的话，你就跟我们讲，我们会准备东西。而且我跟你讲，你开始做这个 surface 的时候，前面一醒，然后后面全部都醒来了。而且最讨厌是什么？就是你发醒了人，那些人可能是在被他们吵醒，两秒又过十分钟又醒了，对，然后你又再出去一次。对，我觉得这个公司可以改一下吗？好，然后接下来就是睡到起飞前的一个小时，然后就会再做最后一个那个早餐嘛。早餐就是一次的餐车跟一次的饮料，就这样子而已。还有饮料吗？有啊，餐车跟饮料一起推出来，收完之后还会再一次饮料。天哪，你是好爱饮料。嗯，我们不是，我们早餐就是会有 pre drink 啦，就是我们会先把灯打开，让你醒一下，然后我们就会开始出饮料。嗯，然后这样出去，全部走完，用手就是拿 tray。好， anyway， 然后就降落了，然后降落之后就到饭店啦。没有，降落之后你要做些什么事情？降落你不需要收耳机吗？不用啊，耳机是一次性的。OK， 那是给他们了，所以下飞机之后地上都很多都是耳机，我觉得蛮浪费。你没有要就是 after landing check 吗？没有啊，客人掉了护照在飞机上。哦，你就走过去看一下吧。没有就是没有啊，不用翻。啊，我们公司有教说，如果今天如果就算你离开飞机的时候就看到行李柜上面有东西的时候，你不要去拿，你要跟 agent 讲，然后请 agent 来拿。我们有，对啊，我们会讲啊。对啊，不过你要 check 吧。会开啦，会开看啦，但是我们不会到很仔细的去翻那些位置，就走过去看，有就没有，没有就没有。然后嘞，就离开，就下飞机了。然后就拿了自己的行李，拖着行李箱就走喽。反正我们就会一起离开飞机，然后去过海关，然后。到了海关，过了海关之后，就会有那个公司 bus 来接，就开始聊等一下的 happy hour 的事情，然后聊完之后，然后就到 hotel， 然后就休息睡觉。因为我之前听你说，就是姐如果约你不能不去，是不是？没有没有没有，这是台湾的航空公司嘛。嗯，像我们啊，我们会落下一句话，哎，如果大家明天想要去哪里玩的话，我们就早上11点就在 lobby 集合， can see can see 咯。你想来，如果我见到你，我们就一起去；如果你想来就来，没有要来就不要来。因为有时候如果大家讲说，哎，那我们约11点在这个地方，如果你不去的话，你不觉得很有压力吗？不会啊，因为有时候也不一定要跟大家出去啊，有时候搞不好被男人约去。对啦，而且在。搞不有朋友，对，好啦，那今天我们就差不多就这样子了。美国航空第一美都是这样养来的，这么轻松，在飞机上躲起来。会看情况，太忙的时候我就会站出去啊。如果没什么事，你就躲起来。现在应该很多插航啊，空服人在，我们好辛苦，没关系，我与你们同在 ，OK。好，记住今天喜欢我们影片的话，记得帮我们按赞、订阅、分享，然后打开小铃铛，把它分享给你的朋友，记得订阅 John，OK。大家，我们影片就到这边了，我们是。酱菜姐妹，大家拜拜，拜拜。你们真的好懒惰、哦。我们能少做就少，我们是做 minimum 的 minimum work， 不会多做，不会多做，洗一个碗绝对不会洗两个碗，钱都拿一样多，不会多做。啊！怎么了？尿尿了。